潮密合，第一次闻这个东西，我是加在这个浅迹香上面，不知道这样加的方式对不对啊？这闻过了，老铁可以指导一下。只是听说这个东西要在流蜜期加了才有效果，所以说我压了一下皮啊，目前只保留了四皮啊，这个风。有一些在吐蜡固定的，还有一些在里面吐蜡造巢。这个是500克的，六个，如果能全部搞满的话，也就是6斤了。我这儿的话，最近不知道有什么植物开了，反正最近回来的风，感觉肚子饱饱的。但是我出去逛的时候没有见什么玩意儿在开花流蜜的，最近只是玉米花在大开，但确实是有一些蜂是采了蜜回来的，肚子鼓鼓的，可能是我没有见到是什么东西开花流蜜了。